既然选了你当主角，就该做主角要做的事。我只想回家。出去是什么？外面是什么？出来吧，玄武！什么时候长这么大了？别来救救我呀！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好想吃火锅呀，怎么不接我电话呀？神仙保佑，神仙保佑，一定要让我女儿平安回来呀！我不就是神仙喽？哎呦，皇上要命什么呀？真不习惯，除了等，什么都做不了。恐怕这次只能靠苏莫婷自己了。这一太大了！没想到吧？我们也有秘密武器，上吧，玄武！完蛋了，逃不掉了。这是什么？难道是走马灯？日常也可以的，日常的话又不用打斗，又不用画怪物。这算哪门子走马灯啊？为什么不说话算话？说了日常戏就要做到啊！现在怎么办？我一个普通人要怎么和这个大怪物打呀？有烟？难道？在这里混得怎么样？还习惯吗？婷姐，你的手，你的手上戴的是什么呀？居然回来了？难道？没错。我已经集齐了所有的主角光环。稳了，这下稳了。婷姐本来就很强，现在还多出那么多光环，稳了呀！两个天选之人，那就一起干掉！你这个叛徒啊！对呀，还有他们，稳了，这下稳了，我能回家了。没想到你真的做到，穿越于不同的世界，集齐所有的主角光环，不愧是天选之人。只是想要驾驭光环，就要有超过光环的力量。10个光环加在一起，你的力量怕是不够了。主角光环本就是我们神族为了控制世界而打造的。冠以力量、金钱、权力等等梦想之名，让凡人中最优秀的那些人对他趋之若鹜。真正能驾驭光环之力的人少之又少，受光环控制的人越多，我们就越强；光环越多，我们就越强。现在你集齐了所有光环，还把他们都带到了我们这个世界。
我们就是最强的神族。干嘛呢？好不容易燃一下，结果是陷阱，闹着玩呢。早知道会这样，我一开始就不该把光环给你，是我害了你啊！别这么说，是我应该谢谢你才对。我很幸运，能在冒险的一开始就遇见你。每次身陷绝境的时候，都是你的光环给了我最需要的力量。我的光环？这名为希望的力量。什么？还藏了一个？天上只有9个光环。我当然知道，这些光环是你们用来控制世界的工具。那些得到了主角光环的所谓英雄，不过是你们的傀儡。你要做什么？那样的英雄，不要也罢。凡人之剑。知不知道你做了什么？从此以后，人人都有希望成为英雄。你给我的希望，现在还给你。虫洞，这是说你可以回家了。别想逃，抓住他！走，小心点！天之星，地魁星，那两个，弟哥，我们来救你啦！我就知道你们会来找我，我知道。对不起啊，天哥，我没电了，你的就是1万年呢。好，1万年。我们在来的途中，时空出错，天机星被传送到了创世之初，被人们当成了天尊。他说的那些话，也被人们曲解成了预言。还好地魁到了未来，得到了一些帮助，才能回来救我们。干嘛2句话就想带过一整季的剧情啊？没钱了，这些都不重要了，我们人齐了，就赶紧离开这里吧。虫洞还不太稳定，要抓紧。可是这里……这是我的世界，我的战斗，与你无关。等你回到自己的地方，再去书写属于你自己的故事吧。我们回家。还没完呢，休想从我这里逃走！
忘了这个大家伙了。不用慌，我在未来得到帮助，是因为遇到了老朋友。老朋友。居然长这么大了！苏墨婷，哎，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我们走。冲啊，挺哥！不要回头！不能让你们。星空，又迷路了，是因为虫洞被攻击了吗？我们回不了家了。没关系的，至少这次我们在一起啊，天哥。没关系。不用。虫洞的确在被攻击时出现了坐标偏移，但不多。什么意思？我觉得我们打个车就能回家了。我们回来了。我在哪里？今天又是星期几？不要放弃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扛了下去，闭上了我的眼睛，脑海里上映我是多么无敌。我已经1个星期没有去上班了，饭碗而已，咱们家多的是。那接下来怎么办？一派胡言！你在这给我写剧本啊！这回亏大了。焦糖、布丁、薯片和炸鸡，这个世界跟我没关系。不如再去看场电影，把全部忘记，你会活得很开心。奶茶加点冰，啦啦啦啦啦啦，不减肥了吧？喵喵喵喵喵喵，你们知道吗？这是拯救人类的办法，我不仅喝完还要再去买料，快点醒醒